认真攻略，从不漏球。大家好，我是琉璃。这期视频是上期《流放之路2开荒兵法》的补完内容，它主要包含了第3章剧情到异阶的几个新技能情况，还有使用场景的分析，中后期天赋加点情况的解析，以及到异界阶段各个部位的装备词缀的推荐，还有有效词缀的情况说明。需要注意的是，琉璃玩的是一个可以交易的服务器啊。今天在市场花了4到5个崇高，就简单淘了一身初期非常实用的装备。抗性血量拉满之后，配装我会比较激进。而如果你对交易比较苦手的话，那么就可以参考一下沙耶的构筑思路。他玩的是 SSF 版本，无法交易，只能自己做装。配装方面会更适合各位抄作业一些。言归正传，在我们使用冰弹开荒到第3章之后，我们就能掉落更高等级的技能石，从而解锁冰墙这一技能了。这个技能可以在你的鼠标位置召唤出冰晶墙体，这些墙体呢，它可以阻碍怪物的攻击，并且拥有较高的嘲讽度啊。它写的是在受到一定推力跟伤害之后会爆炸，这个推力看起来很抽象，我打起来的感觉就是跟怪物体积有关。就对着怪物施往冰墙之后，如果怪物是中型以上体积，那么它附近的冰墙会直接爆炸，造成不错的伤害。而且由于冰墙本身有额外的冻结效果，剧情阶段打那些大体积 BOSS 的时候，经常几个冰墙下去 BOSS 就被冻住，让你安心输出一轮了。根据以上的特性，在不同战斗环境下冰墙的作用也不同。就如果战斗场景中的远程怪比较多，而且中大型的怪物不多的话，我们就优先用冰墙来防御，就把它丢在自己跟怪堆之间。我们的冰弹和后面要提到的凛冬之眼都是可以穿过冰墙打到后面的怪物的。如果战斗场景中的远程怪它不多啊，或者是有很多中大体型的怪物，你就直接对着他们砸冰墙就完事儿了。在冰墙爆炸之后，非精英基本都会被秒杀，精英也就是补个双爆的事情。我建议你呢，优先给冰墙连法术回响，减少冷却时间和冰柱。第3个辅助技能槽是需要特殊的工匠槽才能开出的，前期我们只有2个槽位的时候就不带冰柱了，带它也主要是为了后期配合天赋再去减少一下冰晶生命啊，让这个冰墙在面对小体型怪物时候也能快速爆炸。不过呢，想要准确的把冰墙丢到合适的位置，一个稳定的网络环境就非常重要了。这里琉璃推荐你使用奇优加速器啊，它的加速效果非常稳定，能让你不至于因为卡顿掉线而损失异界地图。还有独享 IP 可以让你快速开荒和加速排队。如果你看了视频对流放感兴趣，但是之前又没有下载注册的朋友，可以在奇优这里搜索流放2国际服，一键加速满速下载。之后你再点击左上角就能开始下载游戏了。12月7日跟14日啊，游戏里还有2次直播调宝。你在奇优这里点击这个调宝领取，绑定老鼠台账号，点击领取就能一键代领取了。如果你之前还没有用过奇优，那么可以在兑换这里输入口令琉璃来白嫖免费的加速时长，试用效果好了，你再花钱去延长时间就行了。言归正传，除了冰墙之外，我们在掉落11级技能石之后，还可以解锁彗星这一伤害超高的技能。不过这个技能本身的施法后摇太长了，所以需要一个辅助释放它的技能。琉璃目前使用的是冰冻石释放这一个被动技能，开启它的时候呢，我们是需要7级以上的精魂技能石的。前期我们获取精魂主要来自第1章迷雾之王30点，第3章沼泽女巫30点，女巫在第2章剧情打完之后还会给40点，这样我们一共可以拿100点精魂。同时开启极地装甲和冰冻石释放需要我们最少70点的精魂上限。前期第2遍剧情打完之前，我们可以通过在衣服跟项链找精魂上限，来让自己可以同时开启这2个被动技能啊。比较理想的情况是一个部位找50点以上，这样呢打完第2轮剧情之后，150点精魂可以正好再开一个闪现，让自己跑快快。需要注意的是，被动技能在我们选择之后，还需要鼠标右键点击下才能开启使用。之后我们攻击冻结敌人就能获得能量了，能量满就会释放陨石来自动攻击敌人。关于冰冻石释放的能量获取，你可以参考沙耶发的动态来进行衡量。就如果你不太想精细计算，就记住给它连一个动力来加快彗星的频率就行了。第3个技能呢，根据你的情况来选择，我这里比较推荐你在密能爆发、启发和元素专注里选一个。密能爆发在清图的时候效果非常不错，实际表现就跟琉璃视频演示的一样，你出发之后可以砸3个彗星下来。另外2个技能就根据你的情况选择就好，当然你也可以选择不带动力啊，用更低的触发频率换来更多的输出或者更低的能耗就是了。你也可以选择使用燃烧触发来触发彗星啊，搭配火墙的情况下，它打 BOSS 的时候表现更好。不过因为纯单体的情况下，能量的获取是有些差的，而且我认为对敌人打冰冻本身就是一个生存保证，就陨石砸完了没死，我们还可以补一个高伤的冰爆，所以呢，我更喜欢用冰冻触发这一个玩法。核心的技能了解完之后，其实你已经可以自己构筑玩法了。而如果你打算抄作业的话，也可以从屏幕中这个链接去看看琉璃目前使用的兵法构筑。下面我就简单说一下在不同场景的操作手法吧。那首先是压力比较小的速刷场景，就表现为大量近战小怪海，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直接用冰霜星星来触发冻结，
一路往前走，一路动怪捡东西就行。其次是输出稍微有压力的环境，表现为途中有不少的中大体型怪物，新兴伤害打起来会很刮痧，这个时候就对他们丢冰墙来触发冰冻和陨石就行了。陨石砸完他们没死的话，你就补一个冰爆。最后是压力最大的环境，表现为地图中有海量的远程怪物，这时候需要我们用冰墙开路，躲在冰墙后面对他们丢2种冰球，用冰球来触发冻结砸陨石安全输出。需要注意的是，在应对精英敌人首领和血后的怪物时候呢，我们需要在以上操作之前先扔一个寒霜爆它的波动每次都能对敌人施加减抗的效果。进入异界之后，如果装备比较差，那么还需要补一个手动的机动诅咒，两者配合之下，我们能把怪的冰抗给打到负数，确保自己一轮冰都能直接秒掉精英。天赋方面也请参考暗黑盒，升华点的方面呢，看你缺输出还是缺回蓝如果你回蓝压力太大，前期4点你就全去拿满密能波动这个被动，让自己有足够的施法和回蓝速度。压力小的话，我们前期4点可以2分配来最大化自己的输出。其他的一些小范围节点，你可以根据自己的理解自行更改。最后是装备词缀的说明，这里结合琉璃目前身上的装备，简单说一下开荒到异界前期各部位装备词缀和追求情况。那么首先是双手杖或者单双手的武器部位，这个部位理想词缀肯定是什么前缀、额外伤害、法术伤害、魔力，后缀技能等级、施法、爆伤等等全拉满。但开荒阶段我们压根是搞不到这种武器的，所以就盯着重点的技能等级加伤害组合就好。就比如说琉璃目前这个武器，它的有效词缀是3等级额外伤害、法术伤害跟魔力。至于减少能力需求的话，这个是属于天头无所谓。就它是相当于一个4有效的稀有武器的。未来副手会考虑给它再提升一下，不过目前用起来已经非常足够了。副手方面也是一样的道理，我有了伤害，有了等级之后，剩下的词缀虽然数据差，也完全可以用了。头部这边呢，底材尽量找这种护甲加屏障或者纯屏障的底子，词缀方面优先找生命和抗性就行。腰带手套也是同样的道理，但腰带的底材你是可以换成药水效果的，这样后期恢复力会强一些。衣服这边情况是比较特殊的，我建议你是最好找一个50点精魂以上的衣服，然后再去它身上找生命、抗性、属性等等词缀。50点精魂以上的衣服可以让我们项链不用去找精魂了这样你就可以搞一个带技能等级的项链了。鞋子这边的情况比较特殊，虽然还是跟其他防具一样要找血和抗性，但是呢，开荒阶段我们优先在鞋子找一条移速吧，不然走路太慢会严重影响你刷图的效率。后面有了闪现之后，情况会缓解不少。2个戒指根据自己的情况来选底材就行，就比如说你其他部位都是火电抗，那么戒指就去找一个冰抗的底子，然后呢用蜕变和征服石把它做成2词缀的戒指。戒指这边我推荐你去找抗性、生命、施法、魔力等等词缀，你做出来2词缀的戒指如果都中了，那么就可以考虑用负号石给它再加一个词缀。那我的这个3项戒指就是在商店刷到施法加生命之后，用负号加崇高加词缀来做出来的也是因为它补了足够多的属性值，让我另外一个戒指呢可以选择潜能基底，可以多解锁一个技能栏。不过正常情况下，你的戒指有个3词缀就够用了，没有必要强行用崇高去点。以上的装备部位里头、胸、手、鞋子和副手我们都可以用工匠石打孔之后可以往里面塞提供抗性的符文。我建议各位呢在剧情到异界前期优先把冰火电的抗性拉满，之后再去多堆血堆甲，因为这套兵法只要站得住，输出是很足的。后期我们有余韵了再去搞那些混沌抗性还有暴击爆伤施法这些输出词缀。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我是琉璃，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